泰安初年，北离境内纷争不断，又逢3年大旱，再遭水患，以致民不聊生，饿殍遍地。道乃神仙术，不受人间苦。我看，不如你随我修道吧。神仙术，神仙，你能救他吗？修道是否成仙，不看我，看你。法有3成，仙分5等。天仙为神人，居于云中，神化轻举；神仙为仙人，莫生莫死，神通万化；地仙为道人，长生不死，陆地游闲。三蛇岛外蓬莱仙，百里城主和我说的就是这地仙。侯爷莫急。地仙下还有人仙，人仙想延年益寿，却终得一死。可这样的人仙，世间着实不少。青城山几年前仙氏的掌教吕素贞是一位，你眼前又是一位。国师，你已成仙，那你就更该为我分忧了。若真以无上仙途所说，我的确已位列人仙，但是按照世人所说的长生不死、羽化登仙，我的资质还远远不及。那位蓬莱岛上的所谓仙人，可能便是世上真正存在的一位地仙。这世上竟还有资质强过你国师之人，也怪不得百里城主偏要去寻他。由此说来，那被百里城主诱过而去的另一人，我也就放心了。但还有一种可能。当年老和尚火烧罗刹堂，就只留下了这一幅画，也是罗刹堂如今留下的最后一门武功——心魔隐。心魔隐？是的，这只是上府，地狱传道图。心魔隐分为2篇，上篇可见几只心魔，
下篇能观他人心魔。老和尚或许是觉得上篇能渡人，所以留了下来。而下篇，就算我曾经习得过，却也知道是很危险的东西。唉，师父用心良苦。老和尚就是想得多。但愿这地狱传道图能换回月姬施主的神智吧。师弟，你之前说还有其他事情要做。答应了一位女施主，帮她做一些事情。哇，这就是大海啊！秋水时至，百川贯河，经流之大，两寺主崖之间，不变牛马。于是焉，河伯欣然自喜，以天下之美为尽在己，顺流而东行，至于北海。东面而视，不见水端。想来我就是那坐井观天的河伯。今日见这东极海，才知世间绝境竟是如此啊！你怎么出来了呀？车里太闷了，出来透透气。海边风大，别把你这万斤之躯吹出个好歹来，还是回去歇着吧啊！要真连这点海风也受不得，那也别想着去学什么仙导了。既然我跟着，自会保他无恙。雷少侠若真关心你的朋友，就少惹些事儿，免得再连累人家。当日强行出手是我自己的选择，怨不得任何人。华锦姑娘，以后莫要再说这些话了。啊，你这人，不理你们了。其实我一直在犹豫，此行要不要叶若依姑娘与我们一同。我不过是提到了她的名字，看你那没出息的样子。若依姑娘先天心脉有恙，若我们真能找到那仙人，或许能根治也说不定。那她为什么不一起来啊？不知，或许是要和她爹一同回天启去吧。总觉得那丫头在计划着什么。她从小心思就让人猜不透，明明身子弱的风一吹就能倒，还那么爱逞强。哼，你说的是你自己吧？你和叶姑娘是青梅竹马？早就和你说过了，只是认识，算不得什么青梅竹马。说好了，兄弟归兄弟，这方面我们公平竞争。谁要和你争那麻烦的要死的丫头？麻烦的丫头，又在说千洛的坏话了。大师兄，前面不远有一个渔村，天黑之前，我们要赶到那里。好嘞，出发。你们刚刚在聊千洛啊？是啊。哎，原本千洛师姐倒是要和我们一起的，谁知道如剑仙突然出现，要送她回雪月城呢。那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。去东海寻找仙山确实危险，三师尊不放心也是正常的。按照千洛的脾气，一定不会老老实实的回去吧？如剑仙前辈可要小心喽。不会吧？那可是如剑仙，还能让千洛师姐从眼皮子底下溜了？根据我之前的经验，最多还有1炷香时间，谢玄叔叔就会追上来。我必须在这短短的1炷香之内布置好一切。
昨天刚下过雨，土质松软。我先假装从这里经过，留下向东的脚印，之后再踩着自己的脚印倒退回来，跃上北面的那棵大树。然而，光是这样是不足以骗过狡猾的追踪者的。跃上大树会在树干上留下痕迹，这当然是故意留下的破绽。所以我向北使出一枪锋来，造出向北面的，向北面突围的假象。而我真正的目标依旧是东面，没错，就是今天早上经过的那条河，顺流而下，河水会掩盖掉一切踪迹。而在那条河的下游，就是交通要道行塘镇。只要到了那里，嘿嘿，那就是天高任鸟飞，海阔凭鱼跃了。行动开始。想得美！谢叔叔，怎么这次这么快呀？您什么时候到的？就在你说狡猾的追踪者的时候。啊！我竟然说出来了！你说说你，这才几日啊，已经是第4次尝试逃跑了，就这么不想回雪月城？放弃吧，我答应了你阿爹把你带回去。要是让你就这么跑了，我这剑仙也白叫了。谢叔叔。有朋自远方来，何必藏头露尾呢？来了。你是那个，有什么话等离开这里再说。不知道那家伙能拖住如剑仙多久？那家伙，我。是你。装神弄鬼。无心见过如剑仙前辈。我见这霹雳子嗣不要钱的撒，还以为是雷家堡那小子。
我不过是拿了些雷乌节的霹雳子防身，前辈见笑了。前几日在雷家见到你，说你曾力战炎战天数百回合不败，我还有些不信。今日一交手，果然是后生可畏啊！如剑仙谬赞了。你们这是受了千洛丫头所托，来救她脱离苦海的？确实是受了一位女施主的托付，不过却不是千洛姑娘。是我。哥哥，爸爸妈妈都走了，只是魂儿出去玩了，他们还会回来的。那爸爸妈妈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你以后也会走吗？我会一直陪着你。你说师傅最近是不是有点反常啊？他已经许久没有过问弟子们的练功情况了，甚至连你练剑都耽误了不少。哎呀，我说的不是那个，我是说，武功强如何，道剑仙又如何？含恨而终，他赵玉珍终归是个失败之人。师傅是不是想成功想疯了？他的武功配合赵玉珍比？话虽如此，倒也不能这么说呀。我不一样，我还有机会。师傅，你要去哪儿？雪月城。那师傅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大概最多不过3日吧。我自然是希望越快越好。他一定在等我呢。哎，师傅，你的剑，替我卖了他吧。师傅说雪月剑仙在等他，可是那雪月剑仙不是在对战暗河中重伤了吗？不好说。我怎么感觉师傅要找的不是雪月剑仙呢？那还能有谁？哎，喂，你倒是说呀！所以你就这么空着手回来了？那还能如何？小和尚倒是好说，关键还有一个骂不得打不得的叶家大小姐，她一意阻拦，我要动作大一些，把她碰出个好歹来。你替我去和叶小英拼命啊！你也别摆出这臭脸给我看，也不知道是谁，之前一口一个，哎，丫头长大了，要有自己的江湖了。我这不是担心吗？柔剑仙，你可听说了那蓬莱仙之事？子不语怪力乱神，这神仙的事儿，我如何得知啊？33天天重天，白云上面有神仙，神仙本是凡人做，
只怕凡人心不坚呐。修道之人欲速成，最后坠入邪道，虽得神通，却失大道。岁月仙，其实鬼。这样的人，神通已经盖世，但心中神智随时迷失，落得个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的地步。莫说神，连人也不如。你是担心那鬼仙传说？我一个凡人，管不了仙人的事儿，只是事关千落安全，我是宁可做最坏的打算。鬼仙，终究不是鬼，也不是仙，是人，只是修道入了歧途。若是引路人帮他找到回来的路，也是善人。既然如此，我便替你走这一遭吧。唉，风雨欲来呀。哦，嘿嘿，小家伙，你好呀！哎哎，伤了人还想跑？抓不到你，我雷子倒着显。嘿嘿，你是第一次来海边吧？是啊，姑娘，你是怎么看出来的？看你抓螃蟹的样子，就没赶过海。赶海？就是在海滩上捡些能食的贝啦、螺啦之类的。不过最好要等到退潮以后，那时候才多嘞。这样啊，受教了。还没请教姑娘尊姓？芳名？我叫珍珠，你呢？我叫雷无节。哦，对了，还要请教一下姑娘，哪里可以买到新鲜的海鲜呀？买海鲜当然要去鱼市了。前日出海的船都回来了，今天是大鱼市，我也正要去呢，你就同我一道吧。多谢姑娘了。珍珠姑娘，等等我。哎，来，这鱼。哎，这鱼好有趣啊！哎，别看小鱼看着可爱，但可不好惹。它名叫河豚，却生在海里。若你不懂它的烹饪之法，回去自己胡乱一做，一口下去就一命呜呼了。这小鱼有毒，那我可不要。哎，你看这鱼，身上的斑点像是虎豹身上的一般，所以就叫老虎斑。肉可嫩了，得去了远海才能捕到。远海？是要到三蛇岛那儿吗？珍珠，这是你家从内陆来的远房亲戚吧？
是从说书的嘴里听闻的冬季海吧？我说的远海，也就是出海3、4日就能到的地方。你说的三蛇岛，可是北离海域最外的3座岛，船驶到那里怎么也得大半个月。况且我们这儿的小渔船哪行得过去？海里的浪一掀就给掀翻了，而且那是海界，官家也不让去的。原来是这样，这有些麻烦呀。不过这些事，萧瑟那臭狐狸会搞定的。哎，这么大的乌龟啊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的。那是海龟。好，现在起，这里就叫观潮客栈。观潮客栈，还真是名副其实啊！我们又不是没钱住店，为什么要住在这种地方呀？你懂什么？我萧瑟住的客栈，要的就是风雅2字。你看这观潮客栈，面朝大海，可观日落潮生。如果房间再多些颓败之感，就更显得风雅了。这才是旅途中人热衷的感觉。我看你就是抠门，还感觉？什么感觉啊？自然是在路上的感觉。在路上的感觉就是又冷又饿吗？萧瑟，雷无杰还没回来。唉，真搞不懂，我这个出去打探消息的都回来好久了，他去买点吃的，怎么还不见人影啊？饿呀！那小子不会是第一次见到海，玩得忘乎所以了吧？该不会遭遇了敌人？不会，这一路我们行踪隐藏得很好，并没有人跟踪。我想，他应该是掉到海里淹死了。但愿如此。嘿，大师兄，你现在怎么也跟着这臭狐狸背后说我坏话了呀？我这又是买螃蟹又给你们煮的，我容易吗？让你出去买些吃的，又没让你买些生螃蟹回来煮，这是哪里买来的？那可说来话长。去了大名鼎鼎的海边鱼市，那里有这么大的海龟，还有那么长的一条青鳗鱼。这么大的海龟，这么长的青斑鱼。对啊。好，你逛得忘了时辰，我先不提了。我就问问你，为什么最后带回来的除了螃蟹，还是螃蟹？因为便宜啊！这么大一盆，童叟无欺，只要10个铜板。雷师弟这考虑的也没错，我们出远海还需要借船，还不知要花多少银子，节省一些总是好的。哼，我会没钱坐船？信不信我买一艘给你们？哼，说的倒是威武霸气。哼哼，在路上的感觉。嘿，既然萧公子看不上我这螃蟹，那谁说不吃？找他。哎，嘿嘿，来啊！嘿，来啊来啊！嘿，哎，萧瑟，不许用你的棍子啊！臭狐狸，你来真的！白煮螃蟹，观潮客栈，我是造了什么孽，要和你们一路啊？哼！干杯！
这观潮客栈可是方圆百里最好的客栈了，还特意为小僧准备了素斋。千乐姑娘有心了。是我要谢谢你们才对，不然我一定就被带回雪月城了。司空姑娘客气了，小僧只是受了叶姑娘所托，只是希望枪仙前辈不要怪罪小僧才是。我会和我阿爹解释的，无心法师不用担心的。叶姐姐，我们接下来是要先去找萧瑟他们会合吗？会合？为什么要和他们会合？叶姐姐，你都把我说糊涂了。叶姑娘的意思是我们出海，但不和萧瑟他们一起。小绿儿，哥哥给你讨饭去，马上就开饭了。大饼，妹妹，参见大长老。参见城主。大长老前来所为何事啊？自然是为城主解忧而来。宋燕回老城主被雪月城扣下，如今生死未卜，还望城主解救。雪月城会做这种事儿？如今的雪月城不比从前，3位城主走的走，伤的伤，只剩司空长风一人。而雷家堡和唐门再次决裂，雪月城的盟友也不再强大。而反观我们无双城，却稳扎稳打，还有反超之势。为了这天下第1城的名号，雪月城何事不敢做呀？可是没道理啊！雪月城扣师傅做什么？我是城主，要扣也得扣我呀。城主，救人要紧呐。
此时万不可失了我无双城的颜面。请城主令。集结人马，3日后攻打雪月城。城主，不必再等3日。天蚕门、逍遥洞、点苍窟、古墓派，还有血衣楼，都已在城内集结完毕，只待城主一声令下，便可踏平雪月城。大长老，你。看来各位长老只是来通知我这个城主了。我们也是为城主分忧啊。既然你们如此真诚，这好意我便收下了。只是此间若有误会，本城主清理门户时，就莫怪我无情了。城主，我们真要与雪月城为敌？当然不是。那你为何？现在我们唯一能确定的，就是师父去了雪月城。至于这天下第1城的虚实，我们去了便知。根据这2天收集的情报，在所有已知的海图上，3蛇岛是距离大陆最远的岛屿。我们若要寻找仙山，需要去到更远的海域。就算这渔村最大的沙船，也根本没法去到那么远的地方。我们需要更大的船。船确实是重中之重，我们要加快进度了。哎，那个，咱们不等叶姑娘他们会合，一起出海吗？其实，我是不希望叶若仪和我们一起出海的。因为她身体的原因？这是一方面。其实我能感觉出来，她对我似乎有些其他想法。我的意思是，她想要帮助我重回天启，争夺那太子之位。那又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吗？问题就是，萧瑟想要的并不是重回天启，争夺那太子之位啊。我也是最近才想明白，这样看来，执意让他回天启，只是我一厢情愿了。那萧瑟他究竟想要什么？他想做什么，我是猜不透的。不过我们白小堂的大小姐，想必是了解的吧？他让我查一个人。他不是死了吗？因为这个，我母亲还……是啊，当时你母亲青龙使李新月新剑2月，在法场上使出惊天一剑，想把琅琊王叔救下来，却没能成功，还搭上了自己的性命。莫非那琅琊王是假死？青龙使殒命法场之后，便是雪月剑仙李寒一大闹天启，剑指天子，最终带走李新月的尸首。那件事震惊朝野上下，可以说全天下无数的眼睛都在盯着琅琊王案。这种情况下，琅琊王不可能假死脱身。不过萧若风是死了，可琅琊王还在。你是说，
世袭罔替。没错，当年琅琊王案闹得沸沸扬扬，可最终的处理结果只是王叔被问斩，其他的类似抄没家产、削去爵位一类的处罚，一条也没有。所以如今琅琊王这个爵位理应由王叔的儿子继承下来。那么，你要找的人也就是小琅琊王萧凌尘。没错，他可是个自我感觉很好的家伙。比你还自我感觉好吗？他怎么和我比啊？他那是自恋、自负，是病。不过虽说如此，他倒也不是那种会让人心生反感的人。我很好奇，他现在在哪儿啊？喏，琅琊王在东海。我还是有点没明白，萧瑟他费了那么大力气，查到了新任琅琊王的行踪，他到底想要做什么？我有一个猜想，当年的琅琊王一案，本就有众多疑点，隐约能看到，仿佛有一双手在暗处，想要操纵些什么。同样谜团重重的悬案，还有另一件，就是我武功被废的那次。我几乎可以确定，有一个人，或者是一个组织，在搅动天启城的暗涌。之前我说过，重回天启争夺太子之位不是我的目标，那是因为若找不出这个藏在暗中的人，无论谁做太子，不过是为他人做嫁衣罢了。那你找这个萧凌尘，是怀疑他就是幕后黑手？唉，来，多吃点，补补脑子。琅琊王叔被利用了。王叔发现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应该已经回天乏术了。于是，他在毫无成功可能的情况下，自己提前发动了叛乱，自求一死，彻底毁灭了幕后之人的所有布置。现在想起，父王将我贬出天启，也是存了保护我的意思。好了，这个话题就到这儿了。还是来谈谈出海的准备吧。主要还是船的问题，是吗？是的，能够航行到三蛇岛以东的船不好找。别说这里的渔船了，就是一般的广船、浮船，也走不了这条航线。唯一的例外就是雪松长船，长44丈，阔18丈。只有雪松长船能开到那么远的海。62艘雪松长船，大部分都在朝廷的水军之中，那些就不要想了。除此之外，唯一有这种船又能定期走东海的势力，就是凤凰于飞，青州木匠。这莫非就是？还真是巧了。我还是觉得你说要自己出海，像是在赌气。你呀，那就当是赌气好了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萧瑟他们出海可是要去到三蛇岛以东的？据我所知，只有雪松长船能做得到吧？我可不觉得我们能有办法弄到那种海上巨无霸。
这你就错了。你真能弄到雪松长船？准确的说法应该是，北离的船只中，只有雪松长船能到三蛇岛以东。啊？好啦，不用担心，船的事情已经有一位姐姐帮我们解决了呢。大夫，我妹妹怎么样了？大夫，您再想想办法，救救我妹妹吧！大夫，大夫，求求您救救她！并非我不想医治。只是你妹妹身体太过虚弱，又遇寒毒入体，只怕撑不过今晚。你还需早做打算才是。妹妹，我们回家。你是来送我吗？谢叔，养伤要紧。我自己的身体自己清楚。我谢祈祷，此生共杀327人，按卑离律例当凌迟。我曾经想过，自己会死在哪一场和哪一位强敌的战斗里。死战不退，尸身不倒。看来老天也觉得我这样的杀手配不上这种结局吧。谢叔说，他不想见客。不想见客，还是不能见客？暗河老一辈的人，谢七刀是最后一位。如今的暗河，怕是要乱一阵儿了。不要管谢家的事情。大家长让我们回总屋，有新的任务。新的任务？这么做值得吗？我们在黑暗中待得太久了。的确。不过，大家长带着我们做的这些，真的能让我们走出黑暗吗？
来。嘿，我就说这海边鱼市新奇的玩意儿特别多，怎么样？没骗你们吧？哎，明看这边，这个叫虎斑鱼，肉可嫩了。北欧姐，哎，珍珠姑娘，今日你怎么也在这鱼市卖起鱼来了？眼光不错。帮我哥哥卖鱼呢。诚如君言。今天我特地留了一条最好的青斑给你，不收你钱。那可真是谢谢珍珠姑娘了。今天终于不用吃螃蟹了，还不如吃螃蟹呢。我赌10两银子，刘无节不会做鱼。北欧姐，啊，这些都是你朋友？这位小大夫叫华锦，这位是唐莲，是我师兄，这位叫萧瑟，是我债主啊。你们好，我叫珍珠，都是我的好兄弟，我们祖上都是世交。哎，对了，珍珠姑娘，这艘船上面下来过人吗？下来过的，说是青州来的大商船，这几日在这里招募渔民，说一个人给20两金子，而且先给金子再上船，大家听了都疯了。所以你们看，鱼市上的青壮男子都去招募那边了。20两金子，这差事怕是不容易啊。是啊，他们说是去深海寻药材，危险的紧，而且招募条件也高，只有2、3个人通过了招募。据说附近几个大港边的渔民听说了这个消息，都往这边赶呢。是看浮水打鱼的本事吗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哎，要不我们过去看看？好啊，这等有趣之事，我们当然要凑个热闹的。得嘞，小翠，你帮我看会儿摊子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哎，好嘞。走吧。哎，珍珠，你慢点。去的晚了，热闹就看不成了。暗河有新行动了，要加派人手跟踪暗河吗？不必了，我们有更重要的任务。这莫一，给我备船，我要亲自查一查这个人。哎呦，你看，看来这蛇不好惹。不好意思啊，借过一下，借过一下。蛇是金线蛇，剧毒无比。它的毒液若是提取出来，能解天下蛇毒。所以呢，它的毒液在北离十分金贵，1小杯的毒液就能卖近100两白银。据我所知，这种蛇十分罕见，唯一大量出没的地方就是三蛇岛。哎呦，快看那蛇！这人似乎能操控这金线蛇。湘南的养蛇人又叫蛇手，他们的斗篷上撒有驱蛇的药粉。雄黄、凤凰草、细心、川乌、半枝莲。为什么还加了这么多生姜粉？估计就是防着你这种人破解他们的秘方吧。多谢。这条金线蛇估计被喂养过特殊的药材，它的毒性褪去了很多，不然这毒没那么好解。考核未通过，上铜钱30，离场。还有人要试的吗？看来这蛇不好惹，你们去吧，我可不敢。嘿，我来。好，你们一点都不担心吗？
担心什么？担心那条蛇吗？小金金，来陪本少侠玩一玩。拿捕蛇棍，来呀，咬我！嘿，来得好！哼，再来！小金金，我在这里。还你！这一条不过瘾，再多来几条。兄弟，借你腰带用用啊！小兄弟，那罐子是漏的。别杀那些金线蛇！别过去！啊！花姐，你还能控制这些蛇？这没什么，他们的蛇药还是我师傅当年配的呢。各位，今日招募到此为止，大家散了吧。走吧，走吧。刘姐，你有没有伤到哪里？放心吧，再来个10条8条的小蛇，我也能轻松搞定。再来10条8条小蛇，雷少侠怕是得拆了这码头啊！喂，臭狐狸，就会说风凉话，你行你上啊！几位少侠，不知几位少侠身怀绝技，刚才多有冒犯。我通过了吗？自然。我们当家的想亲自见一见几位少侠，不知几位意下如何呀？走吧。几位请。姑娘，留好那条青斑鱼，等着我们回来。好，你们办完事来鱼市找我。多谢珍珠姑娘。大师兄，你为什么不让我杀了那些毒物啊？那金线蛇培养不易，杀了可惜。毒物有什么好培养的？害人害己。可害人亦可救人，就看掌握在谁手中了。我看这几位蛇手并非恶人，就保下了这几条蛇。原来是这样。
哎，大师兄，这青州穆家真如你们所说的这般有钱？你自己看看不就知道了？刘杰，嘴巴张小一点，别丢了颜面。果然很有钱。师弟入逍遥境了。自他入道以来不过3年，其造诣已排门内第2。师父，我当自勉。论天赋，你师弟可谓北离第1人。可有时候，这天赋却未必是件好事啊。妹妹，小14，你快告诉姑，可见到楚河了？见到了。既然见到了，为什么没把他带回来？14也想把他带回来。只是楚河的身边有几个人拦着。谁有这么大的胆子？一个姓雷，叫雷无节，此人陛下知道。另外还有一个姓唐，叫唐莲，是唐莲月的弟子，现在拜入雪月城，也是百里东军唯一的弟子。这么多年了。这些江湖人还要掺和我萧氏皇族的事？最主要的倒也不是他们，楚河自己也并不想回来。他还是怪骨？啊不，楚河愿意回来，不过须得1年之后。楚河的经脉被人所毁，幸得药王传人相救，才无大碍。据说百里东军曾去过一座仙岛，岛上有仙人，与天地共存，日月同老，能治好楚河的经脉。虽然一路凶险，楚河也笃定要去。锦轩，你有什么看法？我听闻那海外仙山远在三蛇岛之外，那三蛇岛每年倒是有些商船会过去，九死一生，鲜有生还。更何况还要继续往东，穿过一片暗潮。至于那仙人，数百年来都未有消息，近来却突然在江湖传出。若真有此等仙人，孤亦有兴趣。只是这般没谱的事情，却不能由楚河冒险去探。小14，你速从天启出发，拦住他们。陛下，有一人可以去做这趟差事，他正巧就在东极办事。哦，是谁？长剑剑，锦威。
各位在这里稍候，我去通报一声。架子还真大。船上有高手。穆家是青州首富，此次来的人既然能坐着这艘价值连城的雪松长船，自然在家中的地位不低，身边有高手护卫也是应当。啊，说的我都好奇是哪位大人物了。怎么又是我？有才，快回来！他们并无恶意。十分抱歉，惊扰到了各位。小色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他叫有才，是我的好兄弟。兄弟，你们应该不是亲生兄弟吧？10岁那年，我偷偷跟自家船队出海，哪知一场风暴将我们带到了一片未知的大陆上。幸得有才相救，我才死里逃生。此后，我们便结为兄弟，不离不弃。有才，穆家。3位少侠，还有这位姑娘，我叫穆春风，青州穆家第3子，幸会。我叫华锦。在下萧无心。在下雷震宇。在下唐13少。4位，就算是想骗穆某，这编名字上能不能用点心思？啊？我们闯荡江湖本来就光明磊落，这位穆公子为人坦荡，我又何必遮遮掩掩呢？我本来就是假名，干嘛再编个假名？我看你们怎么说，我随大流。在下刘杰。在下萧瑟。在下唐天瑞。我又不像你们，作为雪月城大弟子，江湖上哪个没听过我的名字？都是难得一见的好名字，几位里面请。不必了，我们就在这甲板上谈吧，吹吹海风，挺好。那穆某就带着几位逛逛我这雪松长船。不知诸位是为何来这海边小城啊？我们4人同在一个师门，我是师兄，此番奉师命带他们游历，只为到那世界尽头看穷山之巅，睹无垠沧海。兄台此话有诗家之气啊！我这雪松长船正要去那北离海域的尽头三蛇岛，4位大可与我同行。不是要为穆兄抓些蛇来赚船费吗？兄台此言差矣，若是4位肯帮我这个忙，自然就帮；若是不肯，也不过就是多带4个人，4位上船便是。这么一说，就显得我们小气了。穆兄，你倒是说来，需要我们做些什么？最近我大哥生了一种病，久寻良医，无法得治。我从一本古籍上看了医治之法，上面有3味药引，分别是3条蛇的蛇胆、金线、银衣以及铁琉璃。不知穆家兄长害的是什么病？
殿后桃花漫天下，堂下何须了姻缘？锦帐风云难相会，枉负桃花滴露恩。好诗，好诗。是什么意思？他要陪壮阳药。他病得很严重吗？你还年轻，不懂。其实我也没听懂。感情就我懂，你们这样让我很尴尬。其实我只是博学，要我4人协助你，并没有问题。只是我们有一个要求。但说无妨。到了三蛇岛，拿了那3枚蛇胆，你们随后得借我们一艘小船，7日之后等我们回来。敢问4位要去哪里啊？这你也要管？这穆某自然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前朝东极海事都督曾著东行海域志，说三蛇岛之外乃是死域，我只是担忧啊。看穆兄学识渊博，遍览古籍，那么古籍中可有说死域之外是何境？古籍《山海图志》里说，死域之外乃是世界尽头，行至深处是一处不见底的悬崖，海水在那里汇聚，奔流而下，急速的奔流燃起火焰，把整片天空烧得通红。但是另一本古籍《天风野录》里却说，那里有众仙来朝，万佛参拜，是绝世仙人之住处。不管是哪一种可能，都值得一看。如果7日之后我们没有回来，你大可把船开走。行还是不行？给个答案吧。好，待我召集足够的捕蛇人，3日后我们便出发。好，3日后见。等一下，怎么，你要反悔？听手下人说，他们3人各怀绝技，但却不知枭雄有何本事。我什么本事都没有，但是他们都听我的，如何？很好。你来了。是的，我来了。你就是苏沐雨，上一任魁，暗河公认的杀手之王。哎呀，连由你出马的任务都失败了，现在不得不派出我这个厉鬼来帮谢七刀索一下命。我对你的任务没兴趣，可我对你感兴趣。我至少准备了20种方法杀死你。我一直在等这一天，能和你交手的一天。我们杀手交手，不出生死，不判胜负。唉，大家长不让我出手，可我越来越忍不住了。他们都说我是个话痨杀手，
你是个哑巴杀手。两代魁却有着完全不同的习惯。哼，据说当年上任大家长想让你继承他的位置，你为了还一个救命之恩，将位置让给了苏昌河。哎呀，我要是你，我就不会。因为有情有义的人不适合当杀手。闭嘴！啊，你生气了？这里是星落月影阁。放心，大家长会在我杀死你的那一刻拦住我的。呀！喂，住手！不得对苏家家主无礼。大家长，我知道你想试刀，想杀强者。上次没让你一同执行任务，你心有不满。若是魁去了，上次任务便不会无功而返。重创雷门和唐门，还让两家反目成仇。上次任务不算无所得，而尤其重要的是，我们锁定了一个人。这一次，我要出动所有的朱影，帮我去杀那个人，包括你。所有的朱影，一个人？永安王萧瑟。看着，哥哥，休息一会儿吧。没事，哥哥不累。道乃神仙术，我想快些修道成仙。成仙有那么重要吗？我就不在意这些，我只要能和哥哥在一起就好。如果再能回家看看，那就更好了。等我，我很快就带你回家。这个沐春风答应得如此爽快，他会不会有什么问题？不会，这种有钱人家的公子我见多了，自以为风度翩翩，气度不凡，听了些想看海之绝境之类的话，就仿佛遇见知己一般掏心掏肺。他并没有什么城府，挺好骗的。哎，小泽，你当日是不是也是这样想我的？那次是我眼拙，看错了。哎，亏我还惦记着让珍珠给你留鱼吃。你们肯定饿坏了吧？让你们久等了。家里也不是很富裕，委屈你们了。不委屈，我们生在内陆，难得吃到这么新鲜的海鲜。要是有酒就更好了。我家有酒，你们等一下。找到了。哇！尝尝看。哇！好酒！酒是好酒，却喝不得。
这酒的确喝不得。有酒喝不得，简直是人生一大折磨。今天这酒啊，就算是大师兄下了毒，我也要喝。这酒啊是女儿红，北黎有习俗，女儿金钗之年就要在院中埋下一坛女儿红，等女儿出嫁时再取出来喝。你现在要喝，是要娶人家吗？啊。没事的，一个形式罢了。再说了，我要是嫁了人，爹爹一个人得多孤单啊！正好今天喝了这酒，绝了他的念想。那我们明日去集市上再买一壶女儿红，偷偷埋进去吧。好主意。也罢，相逢意气为君饮，今夜我们便好好喝一杯。来。好酒，此次出海能如此顺利，多亏了珍珠姑娘。这第2碗酒，我们敬珍珠姑娘。多谢珍珠姑娘。其实我也没有帮上什么忙啦。嗯？你们怎么了？肯定是爹爹来送吃的了。等等，那可不是你爹。是暗河的人？不是，这个人的气息有种说不出的熟悉。交给我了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小姑娘，以后不要轻易招呼别人回家吃饭。你从小在这虞城，不知道外面的人其实很坏的。别听他瞎说，我们是好人。但这敲门的，听过你的剑，虽是名剑，但未被列入剑谱，因为剑下亡魂过多，戾气过重，只得以符箓之之。此剑名渊眼，是开国皇帝上阵时曾佩戴的随身之剑。你是谁？怎会拥有这柄剑？我也认得你的剑，天下名剑之四，心。你是李新月的儿子，如何？你的剑法比起青龙使实在是差太多了。平地一声雷！你不过是自在地境，我能对付你？自在有枷锁，逍遥任我行。当年姬若风分着武学4境，
只是指武力高低，那是世人的愚昧。我的身份是枷锁，我的剑亦是枷锁。我此生都不会入那逍遥境，但我能以自在杀逍遥，这是我的境界。以自在杀逍遥，你是长剑剑，锦威公公。若不是长剑剑，天下谁又有资格佩戴先皇所用的鸳鸯？可锦威大剑怎会用着月影剑？不是月影剑，这门剑法叫影月。影月，雷无节，那些都不是虚影。明白。月息花尘。锦威公公手中的剑是压制自己的枷锁，他是五大剑中力气最强的。那剑上的符箓压制的是剑气，亦是他的杀性。若上面符箓全部散去，金瑞影就离不开这里。六皇子言重了。老臣奉皇上之命，特来接你回去。为表诚意，老臣还多次敲了门。你个老太子，我这边就看个鬼杀人，抓到头！是我那朋友鲁莽了，大剑莫和他见怪。大剑来接我，我哪有敬酒不吃的道理？六皇子，请吧。唉，既然是接，总该给我些时间准备吧。好，那就3日为期。谢六皇子赐酒。3日已到，怎么还不见那几位高手过来？嗯？这个人好可怕！哎呦，孩儿啊，可不敢乱说呀，那可是官家的人啊！哎呀，好好。别在这儿走嘛！这我心想不行。此一蟒袍，他好像也在等人。哎，何必管他人之事？难不成我真的看走眼了？被那几人诓骗了不成？六皇子一言九鼎，绝不会骗人。难道遇上了麻烦？这几人武功高强，这小小余城应该不会有他们解决不了的麻烦呀。还是再等等。公子，那几位高手让我通知您，快起航，他们已经在船内了。
竟有这等事！他们是怎么进去的？快，带我去见他们。是。萧瑟，你怎么想出这骗人法子？那个老公公肯定气死了吧？别胡说，我萧瑟可从不骗人。确实啊，这约定也是那锦威公公单方面立下的。珍珠姑娘，后会有期。没有错过任何一个人。再等等，他们一定还在路上。